于被担在刀锋上，前后左右都不能走。现在胡须刀拿出了他的脱困神器，我们拭目以待，看他的脱困神器是怎么样脱困的。现在安装脱困神器，用时3秒钟，右边的安好了，现在按左边的。左边的脱困神器，安装脱困神器，用时3秒钟。现在准备上车，试试脱困神器的神奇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。脱困神器，哇！擦擦擦！脱困神器真的能脱困。